第三课，声母 b、p、m、f。现在来学习声母 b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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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。小朋友们一边读一边记。听广播，播播播。我们已经学习了声母和单韵母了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把它们拼起来读，这就是拼音。在拼读的时候，我们要注意前面的声母要读得轻而且短，后面的韵母要读得响亮。我们把拼音的方法编成一个口诀，就是前音轻短后音重，两音相连猛一碰，就像这样。波啊八，波啊八。下面我们来做字词发音练习。比，比，比，比。不，不，不，不。波，波，波，波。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。很好，小朋友们，现在让我们来读一首儿歌《八只小兔》。小兔上山坡，拿起铁铲唱山歌，拔起八个大萝卜，爸爸见了笑呵呵。八只小兔上山坡，拿起铁铲唱山歌，拔起八个大萝卜，爸爸见了笑呵呵。现在学习声母 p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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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。 小朋友们一边读一边记。小波泼水，泼泼泼，泼窝泼，泼窝泼。下面我们来做字词发音练习。爬，爬，爬，爬。皮，皮，皮，皮。婆婆，婆婆，婆婆，婆婆。好的，现在让我们来读一首儿歌，《吹泡泡》。吹泡泡，泡泡像串紫葡萄。
泡泡，泡泡像串紫葡萄，一颗两颗三五颗，风儿吹来满天飘。现在来学习声母摸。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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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摸。小朋友们一边读一边记。小孩摸虾，摸摸摸，摸摸摸。摸摸。下面我们来做字词发音练习。米，米，米，米。木，木，木，木。墨，墨，墨，墨。妈妈，妈妈，妈妈，妈妈。现在让我们来读一首儿歌《推磨歌》。磨磨磨面面，蒸出白馍馍，好吃喷喷香。推磨磨磨面面，蒸出白馍馍，好吃喷喷香。现在学习声母 fo。 fo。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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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佛。一边读一边记。佛像，佛像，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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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下面我们来做字词发音练习。发，发，发，发。腐，腐，腐，腐。腹，腹，腹，腹。佛，佛，佛，佛。刚才的内容小朋友们都学会了吗？现在让我们来读一首儿歌《大肚佛》。笑口袋。